别喝了，你少喝点儿。你怎么喝了这么多酒啊？你怎么来了？不也怪我吗？怎么了？心疼我啊？我怎么会怪你呢？念姐也没跟你计较，没有人怪你。我理解你是个好律师，在天伦情况有不得已的理由。可以，谢谢，谢谢，谢谢你的不得已啊。陶小莹，我告诉你，我方旭下周政法大学毕业，我是个眼里不揉沙子的人。蒋淑文，他做了什么我不知道吗？我当初接这个案子的时候，我就觉得他有问题。我是离开医生会的，并主任、冯主任、吉大为老师，他们是什么样的人，我难道不知道吗？老爷，我现在没办法，我连我的办公室都没了。宋嘉诚给了我这个案子，就是我的救命稻草。我的救命稻草。我想做个律师，但不是像现在这样，不是像现在这样。别喝了，我想做个好律师。你是好律师，是好律师，我想做个好律师。你就是好律师。有这么难吗？慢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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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马上到了，马上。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你别听人来了，你加密码。啊？你加密码。那个，你生日？什么？你生日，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别唱了，到了，到了。到家了，到家了，回家了。我渴了，啊！你慢点儿。这边，这边，这边。没事儿，没喝多，没喝多，没事。没喝多。你这是太多了，还没喝多。顾律师，我们现在这个人手问题确实要解决了，实在是忙不过来。目前的困难还得麻烦大家再忍耐一下，
关于人手的问题，我已经跟令主任申请过了，相信很快能得到解决，好吗？那大家先去忙吧，快去忙吧。也没别的，我来把这个还给你。哎，什么意思啊？是不好意思，很遗憾，我和我的团队不能再带领这个案子了。能告诉我是因为什么原因吗？是因为上一次蒋淑文来找麻烦的事儿吗？是宋嘉诚已经开始抢我的客户，如果我继续代理，那我和我的团队那都会受牵连。我希望你理解啊。对不起，对不起，真的对不起，因为我自己的私事给大家带来这么大的影响。可是李律师现在离开庭只有3天了，如果你在这个时候撤出，对这个案子影响太大了。你不要忘了，你本身也是一位非常优秀的律师。我相信破釜沉舟，你会更有前进的动力啊！可是这个，你就把我当那个舟，你把我破了，把我沉了。李律师，你。念姐，我知道抚养权的事情让你很焦虑，所以我想帮你。宋嘉诚婚内多次出轨的事情，对你争取抚养权可能会有帮助。我愿意帮你出庭作证，证明我跟他曾经的关系。我现在正在补课，我希望把这段时间落下的课程全部补上。那我来是不是耽误你补课的时间了？那你快去，我没什么事儿就看看你。你来的正好，我刚好是课间时间。那我太幸运了。我本来想给你带点零食来的。你不是以前总和我说少吃零食，多喝牛奶有营养吗？你忘啦？抱歉，妈妈还真的忘了。你一直都是一个有独立思考能力的孩子。妈妈想跟你说，对于你要选择跟爸爸妈妈当中哪一个在一起生活这件事情，不要有太大的压力，按你自己的心意来选，好吗？因为你不管跟谁生活在一起，爸爸和妈妈，我们2个人都会爱你，都会一直陪着你，只是方式不同而已，好吗？我没什么别的事儿了，看到你我就放心了。你去吧。那我先走了。好，拜拜。拜拜。
现在开始法庭调查，首先由原告陈述诉讼请求及所依据的事实和理由。审判长、审判员，我的诉讼请求只有一条，就是变更婚生女抚养权归原告，也就是由我本人来抚养我与被告的婚生女儿宋希彤。关于基本事实和理由，我与被告于大学期间相识，后恋爱结婚，并且共同育有一个女儿。后因夫妻感情破裂，经诉讼离婚，女儿判归被告方抚养。鉴于被告现为单身一人，工作繁忙，长期疏于对女儿的陪伴和照顾，尤其独自抚养，很显然已经影响到了宋希彤的健康成长。而我本人有固定的工作，收入稳定，还有我的母亲，也就是宋希彤的奶奶，现已退休在家，并且非常愿意协助我照顾宋希彤，以便能够给宋希彤提供更好的、更健康的成长教育环境。请法庭依法支持我方的请求。陈述完毕。现在由被告进行答辩。针对原告的陈述，我的答辩如下。首先，原告陈述的内容并不是事实。第一，在我和原告婚姻关系存续期内，原告曾多次违反夫妻忠诚义务，与其他女性发生不正当的男女关系，给家庭关系和女儿的成长造成了非常恶劣的影响。因此，我才不得已与原告进行了诉讼离婚。当时原告同意由我来抚养我们的婚生女儿宋希彤。第二，宋希彤从出生到10岁，一直是我在全职抚养。在这10年当中，我为了当好一个全职妈妈，自愿放弃了当年很有前景的工作，而原告很少参与女儿的抚养，称不上是一个合格的父亲。第三，虽然我现在工作繁忙，也没有父母帮忙照看，但我绝对有能力可以照顾好、抚养好我的女儿。原告也认为，直接抚养权的确立应该从更有利于子女身心健康的角度出发，应该更注重父母能否妥善地履行抚养义务。这一点，我完全可以做得到。也正是因为这一点，在我和原告诉讼离婚的时候，法庭依法判决由我来抚养我们的女儿。而在本案当中，并不存在法律规定的应当变更子女抚养关系的任何情形。当前的抚养状态不应当被改变，我有权继续抚养我的女儿宋希彤。因此，我向法庭请求驳回原告的无理请求。答辩完毕。审判长，我请求补充陈述。请补充。被告屡次阻碍并拒绝我探望孩子的正常行为，致使我的探望权利得不到充分的满足，同时也体现了被告在孩子抚养问题上存在着过于偏激和自私的心态，已经严重地影响到了宋希彤的身心健康，已不再适合继续履行抚养孩子的职责，请法庭予以考虑。陈述完毕。现在由被告进行补充答辩。原告的理由完全不能成立。首先，未能完全满足另一方对孩子的探望权，并非法律规定的应当变更子女抚养关系的事由。其次，我从没有阻碍、拒绝原告探望宋希彤，即使有的时候原告偶尔没有能实现探望权，也仅仅是因为宋希彤的身体健康，或是学习其他的各种客观的原因，比如说生病，或者是面临考试等，并非是我故意阻挠。而且我曾经多次主动地护送宋希彤前往原告的住所。以上种种都可以证明，我从来没有故意阻挠过原告行使探望权。补充答辩完毕。下面进行举证质证环节。审判长，我申请向被告顾念女士提问。允许。顾念女士，你现在是全职工作的律师，对吗？对。
请看我提供的证据3。我这里有一份你在宜盛和供职时期的日程表，请你确认一下。没错，是我的。根据这份日程表，我们知道，你每天的工作时间长达13个小时，而且经常深夜还在加班。我的问题是，你用什么时间来陪伴孩子呢？我会尽量的协调时间，兼顾好我的工作和照顾女儿。如果我实在太忙的时候，我也可以请家人或者朋友帮我照顾女儿。你说的这个人，就是宋希彤的奶奶，也就是我的母亲郭美瑜女士，对吗？她只是其中之一，即使没有她帮忙，我也可以独立抚养好我的女儿。你觉得你是一个合格的母亲吗？在我的标准里，我虽然没有做到最好，但我可以称得上是一个合格的母亲。真的吗？我这里有一份宋希彤班主任的证词，这位老师可以证明，在你独立抚养宋希彤期间，孩子的学习成绩落差很大，性格也变得不如以前开朗，而且开始出现了一些社交方面的障碍。根据老师们的专业意见，孩子的情况就是由于抚养人长期疏于陪伴而造成的负面影响的典型表现。这还能算得上是一个称职的母亲吗？我承认，我的女儿曾经在某一个阶段在社交上存在一些困惑和障碍，但造成这个问题的根本原因在于原告。在过去有一段时间里，原告，也就是孩子的爸爸出事了，造成孩子在学校里遭到了其他同学的排斥和歧视，才产生了一些社交上的障碍。但是经过了沟通和疏导，现在他已经度过了那一段最艰难的时光。现在他身心健康，在社交上完全没有障碍。那好，宋希彤在网络上受到陌生人的蛊惑，并且被陌生人带至翼装飞行的直播现场。你有没有想过，女儿一旦出现危险，会造成什么样的严重后果？这足以证明你长期对女儿疏于陪伴和监管。而且你曾经亲口对我说过，在那段时间，你对宋希彤是失控的。为什么失控？说明你对孩子的教育和陪伴是失败的。我曾经是对你说过那样的话，但是任何父母在孩子的成长过程当中都不可避免的会遇到这样那样的问题。而且从那以后，我尽我的全力在努力的安排好时间，协调好工作和陪伴女儿的时间。后来证明我做的是成功的。从那之后，女儿再也没有出现过这样的问题，而且我保证以后也不会。以后不会，这只是一种假设，并不代表以后真的不会再发生类似的情况。还有，我们在离婚的时候，曾经私下约定过，为了孩子的健康成长，我们暂时维持表面上的婚姻关系，对吗？对。那你为什么违反我们的约定？这只是一个口头上的约定，并不存在任何的法律效力，与法律无关。大家看到了吧？你的眼里只有法律，没有人情，而我不一样，我也是法律工作者，我当然知道这个约定跟法律无关，那只是我们为了孩子能够在一个相对健康的环境中成长而做出的口头承诺。而你违反约定，只是为了满足你的个人情感，这足以证明你是个无情的母亲。原告，你这是在偷换概念。我的反驳并不代表我是无情的，我只是想说明你刚才说的那一切，并不是法律规定的应当变更子女抚养关系的事由。审判长，我请求提交庭审前刚刚拿到的证据。允许。
这是一份会议记录，其中标明的几行字，你承认是你说过的话？怎么，不想承认？你说，作为当事人之一，我很明确地告诉你，那是我人生当中质量最高的一个吻，我很享受那个过程，而且即便到了现在，我还是会怀念当时的感觉。我跟丰盛之间的那次亲吻，是我自愿接受的，他没有用任何的手段强迫我，也没有让我感到任何的不适。以上是你本人说过的话，没错吧？没错。丰盛是谁？我的大学同学，我在医生河的领导。你能解释一下，刚刚我念到的那段话描述的是一个什么样的场景吗？在办公室里，有一次，丰盛亲吻了我。谢谢你的坦率。你说你很享受这个过程是什么意思？就是字面的意思。字面意思就是说，在那一刻，你其实已经爱上这个男人，对吗？是的。从那个时候开始，我就对他产生了一种很不一样的感觉。可那个时候，我们还在维持表面上的婚姻关系。你真是个潇洒自我的母亲。但是在女儿眼里，她的妈妈不是这样的。在那个时候，我们在法律上已经离婚了。我们是曾经有过口头上的约定，但这并不代表我的人生当中，从此再不能够拥有其他的感情。而且从道义上讲，正是为了我女儿的健康成长，我才选择没有公开我的感情。唐小英女士，你认识原告宋嘉诚吗？认识。他曾是我的老板。接触的多吗？接触不多，但是因为工作原因，会有一些了解。你认为原告是一个什么样的人？我认为他在工作方面是一名优秀的律师，但是在生活方面，我认为他是一个缺乏责任感的人。可以请你详细的解释一下吗？原告作为已婚人士，和办公室的年轻女下属有着超越工作范畴之外的关系。准确的说，就是婚外情的关系，对吗？是的。你怎么会知道这些呢？因为我本人就曾和宋嘉诚先生有过短暂的情感关系。
并且我至今还后悔当初的行为。谢谢你。我没有问题了。原告有什么问题吗？有的。唐月姐，你刚才说我曾经是你的老板，那么请你告诉我，当时你从天伦乾坤辞职的原因是什么？反对。审判长，这个问题与本案无关。审判长，被告证人曾经与我有工作上的利益关系，我需要确认被告证人的可信度。证人需要回答刚才的问题。我当初离开的原因是觉得天伦乾坤律所并不适合我的发展，想要换一个地方重新开始。但是据我所知，你刚刚进入天伦乾坤的时候名字叫叶晴晴，后经调查发现，你的全部信息都是伪造的。你曾经盗用了这个真叶晴晴的身份信息去上的大学，对吗？的确是这样。因为我发现你身份造假的问题，然后将你从天伦乾坤辞退，你一直对我怀恨在心，伺机报复，对吗？不是这样的，审判长。审判长，我请求法庭对被告证人证词的有效性予以充分考虑。我没有问题了。宋系统，很遗憾，请你到这样的场合来。我只有一个简单的问题：你的爸爸妈妈已经决定不在一起生活了，那作为他们的女儿，你愿意选择跟谁一起继续生活呢？没关系的，因为你的年纪还小。如果你不愿意在法庭上回答这个问题，也可以拒绝回答。没事，我可以回答。我希望跟妈妈一起生活。宋系统，之前我去你家里调查的时候，你曾经表示过，说你愿意和爸爸一起生活。是，但我现在不愿意了。记得我之前曾经告诉过你，你本人的意愿非常重要，希望你能慎重决定。这段时间，我想了很多，因为这个决定很难。爸爸说，他做的一切都为了我，他得到的一切都属于我。但我觉得，爸爸他自己创下的事业是属于他自己的。系统以后会自己上班，会有自己的工作。妈妈让我感觉到自己是个大人，让我有选择的权利，我感觉很轻松。还有最重要的是，爸爸他还有奶奶照顾，妈妈除了我就没别人了，妈妈更需要我。爸爸，对不起。所以，
我请求法官叔叔把我判给妈妈。哎，好。哦，等一下，有电话。喂，罗警官。哎，姑娘，你忙着呢吗？我有个急事儿找你。什么事儿啊？哎，这样，那个我跟我媳妇儿啊约好了来拍婚纱照，定的呢今天来试婚纱，但是最近出任务她没时间来，我想着就说你俩身材差不多，能不能过来帮我当个模特试个婚纱呀？啊，这也行啊，罗警官，你媳妇儿还是让她自己试婚纱吧。哎，不行不行，那个周末就是我们的结婚纪念日了，我想赶这日子之前，这没几天了，来不及。行，那我现在过来，你把地址发给我。行，我把地址给你发过去。那个我等你啊，你快点来啊！哎，好。你要去哪儿啊？这个叔叔是妈妈的同学，他想请我给他帮个忙，你能陪我一起去吗？可以呀。谢谢。这里好大啊！妈妈，那里有娃娃机，我要去抓娃娃。去吧，多抓几个。好的。别乱跑啊！知道了。哎呦，你总算来了，顾大律师，今天就拜托你了啊！哎，你跟你媳妇儿不是早就结婚了吗？怎么会现在想起来拍婚纱照？别提了，刚结婚那会儿啊，我俩工作都忙，他有他的案子，我有我的案子。哎，夫妻俩连面都见不着，你还说拍什么婚纱呀？不过几天正好是我俩的结婚纪念日，我就想好了，这次怎么着也得补他一套。罗姐，你算有心的哦，你媳妇儿嫁给你还挺幸福。多谢，今天就辛苦你了，衣服在里面，你先换，我在外面等你。没问题。好，辛苦啊！女士，里面请。谢谢。罗姐，你确定你给你媳妇儿挑这婚纱，她不会揍你哈？罗姐，罗姐，人呢？罗姐，系统。罗姐，宋系统，罗姐，哎呀妈呀！宋系统。宋系统，宋系统，
我前半生最大的遗憾。我前半生，我够了啊！哦，关了。祝你们成功。你穿着婚纱好美啊！真的啊？这是我跟罗杰俩人选了好久才选出一个最满意的婚纱，喜欢吗？你们喜欢就好。反正你穿什么都美。你知道吗？我的前半生最大的遗憾，就是亲眼看着你答应了别人的求婚。感谢老天，又把你送到了我的身边，让我有机会再次爱上你。我为这一天准备了很久，也等待了很久。从今以后，我想给你跟孩子一个新的家庭，希望你给我一个机会，让我好好的照顾你们。顾念，嫁给我吧。我反对。求婚是有法律效力的吗？这是干啥呀？跟个烧麦似的。这就有点过分了啊！你也不能太以小欺大了，是吧？系统，你别过来！我为上次咬你一口说声抱歉，对不起。别，我的荣幸，欢迎下次继续来咬。你们聊吧，我先出去了。哎，我不会乱跑的，不会过马路，不会跟陌生人讲话。你们聊什么了？签了。签什么了？我跟你说啊，系统将来绝对是一个出色的律师。这是我跟系统签订的友好协议，这绝对是我谈过的有史以来最困难的一个案子。签这个干什么呢？我答应系统，等他慢慢的接受我。谢谢风声。不，是我不好，是我忘了，孩子还没有准备好呢。谢谢你能体谅系统，体谅我。